得奖啊。第一名啊，都不是笨蛋人了嘛，是聪明的人。聪明的人。你应该要喂，走，上去，上去。问啊。好呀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在班上不受同学们欢迎？你知道为什么吗？最近几个星期，老师发现你和同学们相处得不是很好。曾经问过大家意见，大家都说你平时仗着自己成绩好，欺负成绩差的同学。其实，成绩真的那么重要吗？老师，我想和你说谢谢，谢谢你，是你让我变得不再骄傲，重新定义了对成绩的看法。成绩并不是最重要的，我们不能以成绩衡量一个人的价值。其实我们以为的自己，可能在别人眼中，其实是完全不一样的。就像故事中的男主角，他眼里的他认为成绩居于首位，常常持着成绩好就歧视其他成绩不如他的同学。在别人眼里，他其实只是一个自以为是，以成绩欺压别人的一个人。经过这件事，男主角终于发现，你以为的你与你眼里的你不同。